市长下来，这儿已经冻了4天了，已经冻死一个87岁的老头了。我也80了，我也等着这趟照是怎么着？啊，你们当市长的不下来看看？啊，媒体也应该关注关注啊，找谁谁不管。这个冻坏老人孟兆林送医院抢救无效，已故。过供暖期限已4日。仍指个别管道有暖，室温11度，且时有时无。若改装、改烧气干管直径截面平方不够，小马拉大车，则整个一个冬天，我们10几座楼近万人将挨冻，整个一个冬。系政府及媒体关注，老人80， 08年11月18日。这他妈夜里没差点给我冻死，这夜里头，他妈一点都没有气。我一摸好，哪有他妈冰凉？说他这夜里还差点没给我冻死。你不能管我这是。